价值读书笔记，选择与谁同行比要去的远方更重要。我宁愿丢掉客户，也不愿意丢掉客户的钱。真正的投资有且只有一条标准，那就是是否在创造真正的价值，这个价值是否有益于社会的整体繁荣。本书作者张磊是高瓴资本的创始人兼首席执行官。高瓴创办于2005年，经过15年的发展壮大，基金管理规模从2000万美元一路增长到5000亿人民币，跃居为亚洲最大的投资机构之一。而张磊的个人身家也已达到了280亿人民币，在2020年胡润中国富豪榜中排在第178位。高瓴的年化收益率超过了40%，投资过腾讯、京东、蓝月亮、去哪儿、拼多多、良品铺子和百丽等知名公司。1990年，张磊以河南省高考文科状元的身份考取中国人民大学国际金融专业。1994年大学毕业之后，进入中国五矿集团。1998年赴美国耶鲁大学求学，后获得耶鲁大学工商管理硕士及国际关系硕士学位。求学期间，曾工作于著名的耶鲁大学投资办公室，师从大卫·斯文森。我分三部分为大家讲解本书。第一部分讲的是张磊的创业历程。张磊有过2次创业经历，第一次是与老同学一起创办了一个名为中华创业网的网站，后因大环境的变化而失利。第二次是2005年创办高瓴。高瓴作为一家私募基金，创立后要过的第一关就是筹款。大卫·史文森领导的耶鲁捐赠基金团队为高瓴投资2000万美元，这是张磊创立高瓴后募得的第一笔资金。此后不久，耶鲁基金又追加了1000万美元。随后有好几所美国知名大学的捐赠基金陆续也给高瓴注资。第二部分讲的是高瓴是什么样的投资机构。高瓴从一开始就带有学习型组织的基因。张磊所采用的投资配置组合沿用了大卫·史文森打造的耶鲁模式，也把风险投资放在了很突出的位置上，同时也做股市上的股票交易。他持有大量的 A 股、港股和美股中的中国概念股，可以说高瓴是私募基金中的一个全能型选手。高瓴基金的出资人都是像耶鲁大学捐赠基金这样的机构，锁定期可以在10年以上。张磊有了长期资金做后盾，接下来所要做的就是找到好的公司，然后做时间的朋友。第三部分讲高瓴是如何将这两步走的价值投资付诸实施的。首先讲第一步，发现价值。张磊认为深入的研究是发现价值的基石。他们团队的独到之处是建立了自己的分析框架，这个框架要看4个要素，分别是人、生意、环境和组织。看人，就是去找拥有伟大格局的创业者；看生意，也就是看他能够解决客户的什么本质需求；看他的商业模式、核心竞争力是否有一条动态的护城河。很多初创公司都要经历一个烧钱的阶段，张磊关心的是烧掉的钱能否打造出一条动态的护城河。接下来是看环境，政策环境、经济周期和人口结构变化等宏观因素都要考虑在内。最后一项是看组织，也就是初创企业内部的组织文化。张磊很欣赏的是一种运动队文化，从公司初创走到上市，每一步都充满艰辛，能走到最后的团队一定是一支能打硬仗的团结的队伍。世界上只有一条护城河，就是企业家们不断创新，不断地疯狂地创造长期价值，早死早超生，从内部颠覆自己。张磊的价值投资的第二步是创造价值，具体来说就是他的投后管理。从高瓴的投资实践可以看出，他已经将发现价值与创造价值融为一体，显而易见与好企业一起把蛋糕做得越大，高瓴的投资收益也会更高。
这是一个双赢的结局。张磊说，人生中很重要的一件事就是找一帮你喜欢的真正靠谱的人，一起做有意思的事。我们是创业者，恰巧是投资人。感谢收看。